你好，这是流日生活，来自日本富山市。非常感谢你经常收看我拍的视频。食用蔬菜来改善身体疾病。我们下面来看一看这些蔬菜的神奇之处。蔬菜是我们生活中必不可少的东西，不仅可以填饱我们的肚子，还可以为身体提供各种所需的营养物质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的内容是蔬菜除了制作美味佳肴以外的其他妙用，出现的一些疾病也可以通过食用蔬菜来改善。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看这些蔬菜的神奇之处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红薯，也就是红地瓜。人体的肠道是最大的排泄脏器，但是不良的生活习惯造成便秘和腹泻经常发生，而红薯对这两种情况都具有良好的治疗作用。首先，红薯中不含油脂，不会引起腹泻。其次呢，红薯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，可以吸收水分，增大大便的体积，刺激肠道，更容易排便。接下来我们说一下萝卜。萝卜有消食、顺气、醒酒、化痰、治喘、解毒、散瘀、利尿、止渴和补虚等功效，适用于消化不良、胃酸胀满、咳嗽痰多、胸闷气喘、伤风感冒等症状。取萝卜一个，洗净切片，水煮水煎，加白糖少许，待茶喝一，治咳嗽痰多，疗效好。取萝卜一个呢，捣碎鸡汁，加红糖少许，开水冲服，能治恶心呕吐。白萝卜取汁一碗，加蜂蜜30毫升，一块煎服呢，能够治哮喘。萝卜晒干以后，水煎服，每天2次，能治肠炎、腹泻。孕妇生萝卜汁，每次1-9周，每天2次，连服1周，能治高血压、头晕症。接下来我们说说白菜。白菜具有通利肠胃、宽胸除烦、解酒消食、下气之功，适用于防治感冒、气管炎、百日咳、胃溃疡出血、冻疮等症状。将白菜心250克、白萝卜60克水煎，加红糖适量，吃菜饮汤，治感冒初期，数次就可治好。将大白菜洗净了以后煎浓汤，每天晚上洗患处，能治冻疮。小白菜适量呢，全株洗干净了以后浇汁，加白糖少许，每次温服30毫升，每天2到3次，能治消化性胃溃疡出血，效果很好。用白菜100克、黄豆60克水煎服，能治急性黄疸性肝炎。将白菜心洗净切丝，加醋、糖、食盐调味食用，可以开胃。接下来我们说大葱。葱白3根，萝卜3片，黄豆100克水煎服，能治感冒，疗效非常好。葱白60克捣碎了以后呢，与60克蜂蜜拌合，煮服了以后饮用，每天2次，每次半勺，可以防止动脉硬化。大葱一把切细，和米煮粥，对吃白痢有极好的疗效。下面我们说茄子，看看茄子有什么疗法。茄子性味甘寒，无毒，具有涮血与消肿止痛、驱逐寒热、祛风通络、止血等功效，适用于治疗寒热、无酪、食物中毒、风湿疼痛、手足麻木、便血、尿血、创伤等症。将茄子带蒂烧存心研末，每天早上空腹服6克，用黄酒1盅送下，能够治便血。将茄子晒干了以后研末涂患处，治疗小儿口疮有特效。用霜后的茄子1个，晾干，研细末，以蜂蜜调和，涂患处，能够治口腔炎，效果非常好。将茄子捣烂敷患处，可以治血、舌、蜈蚣咬伤。将茄子捣烂了以后呢，加醋调匀敷患处，可以治疗治无名肿肚等等。将白色的茄子60克煮后去渣，加蜂蜜适量的匀服呢，一天2次，能够治老年咳嗽，效果很好。用茄子叶10余片水煎服，能够治腹泻。
用白菊花20克水煎服，治白带效果非常好。将嫩茄子掰开擦换水，每天数次，可以治疗蕈肠疣，一般10天左右可以脱落。接下来我们说苦瓜，嚼服4、5片苦瓜呀，可以治急性痢疾。将鲜苦瓜洗干净，捣烂成泥，敷在痣子上，每天2次，数日就可以好，不留痕迹。用炒熟的苦瓜籽研末，用黄酒送服，可以治疗阳痿。接下来我们说鱼头，鱼头啊能治慢性肾炎。用鱼头100克，红糖25克，将鱼头洗净切片，放在锅内烧炭研末，最后呢与红糖和匀以后，每天3次，每次服30克。鱼头15克，水煎服，可以治痢疾，还可以治胃痛。将嫩鱼头切薄片，拌白糖，早晚和饭一块吃，能肠腹非常有效果。接下来我们说山药，手足有冻疮的时候啊，用干山药1节研细敷在患处，能够治疗冻疮。对于糖尿病而言，用生山药加水熬着煮，去汤服用即好，非常有效果。对于乳腺炎、预防肿痛，野生山药泥呢外敷都非常有效果。朋友们，听了以上的介绍，你感觉怎么样呢？不妨在视频的留言区留言，与大家共享你的生活体验。好，我们今天的知识分享就到这儿，谢谢你的观看和陪伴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再见。